感谢主持人，我是香港商报的记者。国家设立雄安新区是今年大计，国家大事。那么五年来，雄安新区的发展规划取得了哪些进展？未来呢，雄安新区将如何推进高质量、高规格的建设和发展？谢谢。感谢关注雄安，关注河北。雄安新区的设立、规划、建设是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做出的重大历史性战略决策。河北坚决贯彻习近平总书记的指示，党中央的决策，以大历史观办好这件千年大计、国家大事。跟记者朋友报告三个维度。第一个维度，实现规划，坚持规划引领质量第一，按照世界眼光、国际标准、中国特色高点定位的要求，完成了1+4+26的规划体系，确保把每一寸土地都规划得清清楚楚，稳扎稳打地推动建设。现在重点片区和重点工程的推进非常顺利，累计已经完成了投资4600亿。雄安高铁站、京雄高速等等都已经建成通车。第二个维度是牢牢把握承接北京非水门公路的初心，首批疏解的高校、医院、央企全部都在有序推进。中国中化、中国新网和中国华能等央企的总部已经启动建设，北京援建的三校医院、这三个学校一个医院也已经基本建成。第三个维度就是生态环保，加快恢复白洋淀、华北之肾，一体推进补水、清淤、治污、防洪、排涝，划定了鸟类的栖息地。现在前段时间有一个网红鸭子叫青铜钱鸭，是极品微狗，大家可以查到，它现在已经在雄安栖息繁育，整个电区的水质稳定保持在3级以上。所以雄安的建设会按照党中央的决策部署，规划引领，稳扎稳打。党的20大报告对高标准、高质量建设雄安新区提出了明确的要求，下步我们会抓住这个历史机遇，以中国式现代化来推进雄安新区的建设，聚焦雄安质量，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城市，聚焦承接功能，形成示范效应，打造干事创业的城市，聚焦生态环保，持续保护好白洋淀，建设青绿交织、清新明亮、人城共融的生态宜居城市，同时深化改革创新，加快高端高新产业的聚集，打造贯彻落实新发展理念的创新发展示范区，打造高质量发展的样板。雄安，雄安是我们会持续的钉钉子的去建设。谢谢。